好，面筋球，这不叫面筋球啊，婉珠，小婉珠小姐姐，这个不叫面筋球，反正应该有知道的哥姐姐吧，咱们知道的可以打在公屏上。是不是你们那里叫面筋球啊？对，帮阳打波上人，直播间90位哥姐叔叔阿姨啊，帮阳一起扣一波上人，是吧？大家看直播的同时，帮阳扣2个字上人。没分享直播的哥姐是吧？搭把手帮阳分享直播。咱们国庆节有没有出去玩啊，哥姐姐们？有没有堵在路上的？还没到家的？谢谢我 WI， 感谢你的小心心啊，谢谢小姐姐。对，一起帮阳打波上人。我们先炖菜啊，大锅炖菜，我们先把菜给它炖入味。这里面有啥食材，哥姐？我跟你们说一下，有土豆、冬瓜、萝卜、胡萝卜，还有豆芽、白菜，还有洋葱。目前就这几种啊。谢谢我心如姐啊。大家猜一下，我今天这个酱鸭腿有多少个？哥姐姐们，大家猜一下。酱鸭腿，今天我做鸭腿，我会做几种啊，哥姐姐们？卤的、酱的，还有红烧的。清蒸的咋不做？鸭腿清蒸不好吃。75个是吧？咱们看阿阳的酱鸭腿啊，酱鸭腿啊，哥姐姐们看一下酱鸭腿。你一个在外面吃的话，这个我估计要好几米，是不是？人家给你酱好的是吧？或者卤好的，你去外面买应该都几米。150个，小熊姐姐没那么多，没那么多，150个，咱没那么多吃饭呢。反正是一盘。直播间2000多位哥姐，有知道这个圆圆是啥的吗？哥姐姐们，有知道这个圆圆的是啥的吗？咱们知道的可以打在公屏上。不能吃腿不消化是吧？好的，我做简单了，哥，有的就说我做的太简单，我做稍微加点分呢，怎么说呢？咱们也不是天天做，啊，一个星期做个2、3次啊，哥姐姐们，大锅菜做个2、3次，也不是天天做。咱们数一下阿阳有多少个鸭腿啊？哥姐帮我数一下。咱们先下粉条吧，先下粉条，我想起来了，鸭腿是熟的，咱们先把粉条加进去。感谢我 HR14啊，谢谢我虫虫，感谢大家发财的小手帮阳点赞。对，手里不忙的哥姐姐是吧？不耽误你们事的情况下，帮阳点赞，对着屏幕点赞。今天你们看啊，我们多看一份啊，哥姐，今天食材很足啊，咱别急啊，很足很足。咱们开始下鸭腿了，哥姐，帮我数一下，我也没数，大家猜的可能都不对啊，这个不是个整数，大家一起帮我数一下有多少个鸭腿。咱鸭腿是提前酱好的，只需要在里面是吧？加热个2分钟就可以了，哥姐姐们。你们感觉这个鸭腿有没有食欲？有食欲的帮阳扣波1，一人一个鸭腿啊。是吧？其实饭量小的一个鸭腿咱就吃饱了，是吧？一个饭量小的一个鸭腿就吃饱了。帮我数一下有多少个鸭腿啊，哥姐姐们，你们帮我数，都
都去那边，去那边，都去那边，对，去那边。感谢我用户的小心心啊！大家帮我数一下啊，有多少个鸭腿啊，哥姐姐们？看我这鸭腿有食欲的，咱们扣波1。应该用不了这么多，我感觉没那么多人啊。咱虽然是吧，做的可能稍微有点晚，但是咱们做的快啊，哥姐，咱们做的快，很快就出锅了。来个人，都跑到家里干什么？来，把这个单子。对，不收米的，不收米的，哥姐，不收米。咱们有没有帮羊数多少个鸭腿？有没有哥姐帮我数的？感谢我心如的点赞，今天不错哟。我去，咱们做饭也是根据自己的能力来做饭，是吧？咱们每天都是靠众筹做的饭，哥姐是吧？咱们有条件的，咱们就做好一点，支持的哥姐姐多了是吧？咱们就做得好一点。咱们是吧？有时候一餐饭怎么说？有时这个靠直播怎么说也挣不上来是吧？咱们就也能做一顿家常便饭。多少个鸭腿？谢谢我吴燕啊，谢谢我吴燕小姐姐。我去了，有没有食欲？各位姐姐们，有食欲的帮羊扣波1。43个鸭腿是吧？咱看等一下怎么说，看够不够，不够咱们再加，多了的话就不好了，多了在锅里入味了是吧？酱好的入味了就不好保存了。那吃不完可以放冰箱是吧？明天再吃热一下。对，直播间2000多位哥哥姐姐，咱们觉得有食欲的帮阿阳扣波1啊！就阿阳做的这锅大锅菜有食欲的，咱们帮阿阳扣波1。想吃的哥姐是吧？可以给阿阳点个关注，点左上角是吧？点开我的头像，点个关注。阿阳来自安徽淮南寿县，每天就在村里面是吧？给身后的爷爷奶奶做2餐饭，早餐跟晚餐。咱们第一次刷到我的哥姐是吧？都可以给我点个加号。想看农村美食是吧？农村大锅菜的哥姐是吧？我们点个加号，每天都做，餐餐不一样。谢谢我翻译一行，谢谢我 MH。大家一起帮羊是吧？点赞，动动发财的小手。直播间2000多位大哥大姐一起戳着屏幕帮羊点赞。3、2、1，大家一起点。谢谢我小药师，感谢我 M 的关注，谢谢我 M 小姐姐。咱们加点生菜啊，不然太油腻了。这个是这个是又是面条，哥，你没看到吗？这咋是面条呢？这大鸭腿在上面摆这么多，你说是面条？是不是手机这个亮光度调的暗了呀？大锅菜，大锅烩菜啊，估计味道不是很好，是这意思吗？你说估计的话，应该就是这个意思。哥，咱做饭是吧？不怕人家来吃，有机会都可以来吃。安徽淮南寿县，我告诉你明确的地址是吧？你想吃都可以来。谢谢我茉莉花姐姐啊，咱每天都做是吧？你国庆期间是吧？可以过来啊。这大锅菜啊，这不是面条，咱也会做面条，不是说不会做。咱们最后一步加啥哥姐？有知道的吗？知道的我们可以打在公屏上。谢谢我小华姐姐啊。对，这个是啥？有哥姐知道吗？咱们加一点。干嘛的？啊？看一下。
啊？啥在农村啊？不在农村了。你咋不带货啊，云溪姐？咱怎么说呢？你看有的哥姐都知道，咱不带货，就是靠直播间是吧？哥姐姐，咱们礼物打赏来众筹做的饭，咱没带货的话是吧？咱们也目前带不好。对，咱们全年无休，哥姐你们还放点假是吧？咱们每天都做。只是说有时有点事呢，是吧？咱们做一餐，但每天都做。咱们没给阿阳点加号的哥姐，咱们点个加号行不行？点个关注，是吧？现在给阿阳点关注，哥姐点关注，点点关注不迷路，咱们一起帮阿阳点点关注。咱们点关注啊，哥姐姐们，手里不忙的是吧？大家一起戳着屏幕帮阿阳点点赞，一起搭把手点点赞。动动花财的小手，一起帮阿阳点点赞；金手银手花财的小手啊，帮阿阳一起对着屏幕点点赞。咱们开饭了，哥姐，开饭了。阿阳来自安徽淮南寿夏，每天就在是吧村里面给身后的爷爷奶奶做2餐饭。喜欢阿阳的可以点个加号。都几点了还不吃饭？哥，你那边吃的早可能吗？咱们开饭来，碗都拿好，咱们。开播没有10分钟，是不是一锅饭咱就做出来了？咱也不是墨迹的人，伙食这么好也是靠直播间哥哥姐姐支持啊，是吧？咱们做直播是吧？哥姐也不实不相瞒是吧？咱不偷不抢是吧？咱们全靠哥姐姐们支持做饭，才能做到现在。来。东北乱炖，哥没吃过大锅菜是吧？大铁锅它不都，你看哪个大铁锅炖菜不是好多种菜一起炖的？就这样一份饭啊，哥姐姐们，就是这样一份是吧？咱们鸭腿大锅菜，觉得有食欲的哥姐帮阳扣波1，直播间1600多位哥姐是吧？帮阳扣波1，觉得有食欲的咱们扣波1，啊不收米啊，不收米。对，觉得有食欲的帮阳扣波1。咱们做饭也是根据自己的能量，不是说天天做这么丰盛是吧？咱们一个星期是吧，做个2餐大锅菜，也不能说天天是吧，水饺面条，是吧？咱们能挣到米，说真的，这爷爷奶奶肯定吃的好一点是吧？这挣不到，咱们就做一顿家常便饭，也能让爷爷奶奶吃得饱。怎么说呢？是吧？确实，咱们每个人直播方式不一样，哥也不一样，是吧？有唱歌有跳舞的，咱不废，是吧？咱们做直播也是为了挣米，谁开直播都是为了挣米啊！明星都带货，是吧？不挣米的是谁？天天说真的在那里浪费电、浪费时间的，是吧？谁都是为了想挣米。每个人的直播方式不一样，哥姐姐们，谢谢我。这是哪里？安徽淮南啊，哥姐姐，安徽淮南。咱们还有另一种丸子啊，哥姐，还有2种丸子呢。光丸子咱们就配了2种，一个是萝卜丸子，一个是豆腐泡。来，馒头都拿了是吧？感谢大家的点赞，谢谢大家。没分享直播的哥姐帮阳分享直播，说的实在，那本来就是这种事啊，是吧？是吧，姐？是姐还是大哥啊？本来就是这种事，谁开直播不是为了挣米，是不是？咱不偷不抢，是吧？咱们最起码挣得多，是吧？咱们烧的好一点，咱们是吧？不够了，咱们自己贴一点。他有的不理解你啊，有的不理解你，咱们可以解释，是吧？咱们光明正大，咱们怕啥呢？是不？谢谢，还好吗？这个怎么说呢？这个筷子也还好吧，咱们只是说刀个粉条。
咱们没给阿阳点关注的哥姐，咱们点点关注。直播间现在才8000个赞赞，哥姐能不能帮阿阳点点赞赞？是吧？咱们每个赞赞都是对阿阳最大的支持。咱们有小心的给阿阳飘个小心，谢谢我喜羊羊哥，谢谢大哥，是吧？帮阿阳做个数据，哥姐姐们做个直播数据，是吧？谢谢我虫虫啊，谢谢我虫虫。来，在什么地方？安徽淮南啊，安徽淮南。1份2份。谁？我去，哪个大哥开个跑车来的？谢我牛大力的大，谢大哥，感谢你的大跑车。谢我牛哥，感谢你的大跑车。今天说真的，阿阳买的馒头是我牛哥买的，谢我牛哥。不要急啊，咱们一个一个来啊。刚出锅有点烫，是吧？阿阳每天这就是这个，我感觉阿阳做这件事挺有意义，是吧？因为确实有很多是吧，爷爷奶奶咱们需要照顾，是吧？子女不在家，是吧？咱们做直播的同时也能挣点米，是吧？确实有很多大哥大姐支持咱们。这每餐饭不是我做的，是直播间每位哥哥姐姐做的，不是我做的，我可能就是负责，是吧？把这餐饭做出来。真正出米的是榜上的大哥大姐。不能放里面，放里面就不好吃了。感谢我大力哥，谢我大力哥关注阿阳，谢谢大哥。前2天都不敢吃，今晚不是什么我都不敢吃啊。咱们说真的，咱们一个农村娃做了6个多月了，是吧？7个月了，到3号就7个月了。咱每天是吧，2餐饭，每天100多位是吧来吃饭。你说每天做的山珍海味的，谁有那个条件？是不是？哥姐，你觉得我说的对不对？啥很会说啥呀？不会说。他有的感觉我还说的不对的。哪个做饭哥姐姐不是靠直播间大哥大姐是吧？支持他。谁自己说真的把礼物打赏关了，做了1年做了几年几个月了？谁？你们说出来，我去看一看。来，往这边来一点，太远够不到。这都是靠直播间是吧？好心的大哥大姐是吧？咱们支持做的饭。这大锅菜好吃啊！我看这个菜就不，咱们做饭也是说根据自己的条件，可以根据自己的条件是吧？咱们大哥大姐支持的多了，你放心，我下的100%，说真的不会做一顿面条，不会做一顿水饺是吧？我也会做一锅红烧肉。对，咱们这个姐姐说的很对啊，这个叫冬什么草姐姐说的很对，咱们都是为了生活是吧？我来做直播，我也是为了生活。哎，别吵，人家打走怎么？人家打走你再打呀？谢谢我陆阳姐的粉。来，你钱给他，没事。这个掉了，快了。想死掉了。那我煮掉怎么？我得怎么过你？来，手拿着。搞得好好的。来，这鸭腿我估计盖不上了。盖不上了，你看太大了，盖不上了。盖不上怎么可能？盖不上你端着呗，你这不是有把子吗？感谢我西川牛分享直播，对，美好，对，不收米的，没事。谢谢我草，感谢你的小心心。
咱们是吧？能给阿阳点关注的哥姐，咱们点个关注，是吧？点个宝贵的关注。咱们是吧？来日方长，有机会是吧？来到安徽这里，来阿阳这里吃饭，是吧？咱们农村没有啥山珍海味啊，是吧？但有点特色还是有的。谢谢我涛涛，谢谢我从众，谢谢芳芳。来，袋子拿来给你装馒头。谢谢我琴啊。对。有没有照两遍？照门，这是对的。国家有规的。大家哥姐姐，咱们一起帮阿阳点点赞，好不好？因为你们每个小赞呢，都是对我最大的支持，好不好？咱们帮阿阳一起动动花财，自己花财的小手，就不耽误你们事的情况下，是吧？大家一起帮阿阳点点赞。直播间是吧？1800多位哥姐姐、叔叔阿姨啊，是吧？你们喜欢阿阳是吧？咱们可以是吧？给阿阳点点赞，因为阿阳做这件事呢也不容易啊，哥，也不是说每个是吧？直播咱们。还有你是吧？不是每个做直播都能挣到米啊！这不是面条，黄黄，这大锅菜，黄黄小姐，这大锅菜，大锅鸭腿，这个鸭腿是酱鸭腿，咱们今天酱的。谢谢我斌哥啊，谢谢烫手的斌，感谢你的大墨镜啊，谢谢哥。来，你上来，你怕啥呀？对呀，你怕啥呀？对，大家一起动动发财的小手，帮阳点点赞，哥姐姐们。在哪里？安徽淮南寿县啊，哥姐姐们，淮南寿县，咱们每天都做是吧？今天咱们就做一餐，因为今天咱有点事，早上就没做，平时都是2餐，早餐跟晚餐。哦吼，哦吼，来，不要烫。谢谢我赞柔姐啊。谢谢我小芳。对，咱们不忙的情况下，帮阿阳一起点点赞，哥姐姐们，动动花财的小手，咱们小赞赞点一点，小赞赞搓一搓，来，放馒头。谢谢我陆阳姐啊，感谢你的点赞。这大锅菜，哥姐，它就是其实说直白点，就是这个大锅炖菜，就是乱炖菜。它一种食材，说真的炖出来不好吃，它要很多种食材是吧？这个味道夹在一起，咱们才好吃啊。主播在哪？感谢谁？感谢姐姐的千纸鹤啊，好想吃里面的粉丝是吧？这粉丝好吃，这入味。粉丝哥姐姐们，你听我的，粉丝油一点好吃，就是它这锅，特别是这种红烧还有酱的这种食材做出来的粉丝，它香，比你清水煮的粉丝好多了。谢樊老板。主播几点开饭？芳芳姐现在不在开饭吗？你说我几点直播时间是这个意思吗？咱们早上8点钟，晚上6点钟左右。他刚才打的又是，你刚才又是不是打了1分了？谢谢哥姐姐们的小心心啊，谢谢大家。大家没给阿阳点关注的哥姐，咱们给阿阳点个关注，左上角头像是吧？点开咱们点关注。馒头，感谢哥姐姐们的关注，谢谢大家。对，咱们没给阿阳点关注的，咱们点个关注。咱每天是吧都不一样，每餐都不一样。这水饺啊、胡辣汤啊，是吧？这手工板面呀、大锅菜啊，咱都会做，不是只会做这一种。那个疙瘩汤我也会做，那大锅疙瘩汤我也会做，只是说这有时呢忙不过来，那个疙瘩面是要拌的。咱们从来做饭，说真的也没是吧，让这爷爷奶奶干过啥。别利用爱心
圈钱就行，是吧？怎么说呢，哥，我跟你解释一下，咱们是吧？哥姐姐支持咱买菜的，咱圈啥了呢？咱买菜不行吗？咱又不是说做了这顿没了下顿，是不是？来，馒头放里面吗？咱每天都做，是不是？感谢我芳芳啊，咱每天都做是吧？咱美国菜是要成本的呀。来，这谁的？禁言他干嘛？别禁言。他有的看不懂的，怎么说呢？咱们解释一下，好不好？对，小仓鼠，这个是姐姐说的，咱又不带货是吧？你感觉我能挣多少呢？是吧？是不是？咱能挣多少呢？咱就别说菜是吧？咱们有这么40多个鸭腿是吧？咱们也值米呀。婚礼节好丰盛是吧？我还是这么一句话，哥姐姐，你如果是吧，哪天看大哥大姐支持的我多了，我还是下一锅面条，一锅水饺，你可以来喷我是吧？咱们起码是吧，挣个500米，咱们拿个400米出来做饭，是不是很正常？咱们自己也要生活，咱也要吃喝啊。谁的？啊，对，每天去上班是吧？你就算我打个工嘛，是吧？一天挣个200米也不过分嘛，是吧，哥姐姐们？我每天做2顿饭是吧？我挣个100多米是吧？自己也要生活呀，咱不可能天天是吧？谁直播也是，还是说呢？谁直播都是为了挣米是吧？也咱们不偷不抢是吧？咱们是吧？咱们靠哥姐姐们支持就很简单啊，咱不偷不抢，每个人都要生活。谢谢我赞柔姐姐啊，感谢我。对，咱们又不说假话是吧？确实就是大实话，谁看直播谁不是为了挣米？我知道只有我男神开直播是吧？把这个礼物打赏功能关了，哥姐姐们知道是啥吗？是谁吗？是谁？是哪个？知道的可以打在公屏上。谢谢我陈阳的关注啊。没事，哥，咱不是不理他，咱们是吧？我就是包括哪个来我直播间的哥姐姐、叔叔阿姨，我是尊重你们的，是吧？你不理解，咱们可以给你解释，咱不能光挑好的说，是吧？是不是？咱们要接受人家的批评，是吧？批评对了，是吧？我听；批评的不对，咱也可以不听。谢谢我真诚啊，谢谢我赞柔小姐姐啊。谢谢这个杨啊，谢谢杨姐啊，感谢你的大鲜花，谢谢我小仓鼠啊，来，不要急，都有，来，这2个，还有一个呢啊，谢谢我一生一世啊，谢谢小君主小姐姐，感谢你的小心心。谢谢我往事随风哥啊，馒头给你了是吧？他拿去了哈。他有的说真的，他可能就说他自己不做，他还看不得别人做，以为每个人做直播都能挣到好多米，真的，是不是？来。对，大家都能发财的小手啊，哥姐帮俺点赞好不好？是吧？咱们也别要求啥的，如果说是吧，咱们要点啥，有的看不习惯，以为你看个直播能挣多少米是吧？咱们就帮俺点赞好不好？都能大家发财的小手帮俺点赞。好。好。谢谢我林泽飞啊，
这打过了，打过了。嗯，这叫鸭腿。来，这谁的？来，哎呦哎呦，不友好。那个就是他怎么看呢？你看我拿个东西来，别的我地图了，我来看看，我来看看谁说话。谢谢我往事随风哥，感谢你的大墨镜啊，10元打赏，推那没办法是吧？这个什么平台给你推流呢是吧？这么多位哥哥姐姐，咱们怎么认识的？不是靠抖音大平台咱们认识的，是不是？咱们也是给他打工的，哥姐姐们也是给他打工的。你来的晚，你晚稍微排的晚一点啊。太黑了，这没办法。咱们都是给抖音爸爸打工的，他为什么给我是吧？推那个人来没来？来了是吧？这么多哥哥姐姐、叔叔阿姨能刷到我，都是抖爸爸是吧？让咱们认识。感谢我风铃翘，感谢你的龙抬头啊！来，来，馒头。好。对。